你好，我是庄开文，欢迎加入中国经营室。首先来看到是上海迪士尼成功的吸引亲子族群的商业模式，也让其他的集团看准跟进了。就在上海最精华地段的南京东路商场内，最近开了一家 Hello Kitty 室内乐园，由地产商起家的世茂集团一手策划，光是跟三丽鸥家族洽谈版权合约就足足耗时两年之久，总共斥资将近5亿台币。过去了，让他玩一下，你们都把手给他。哎呀，好，换一个动作，换一个动作。卡通人物玩偶人气抢强棍，能够零距离合照，不管大朋友小朋友都已经少女心爆发。因为小时候我比较喜欢 Hello Kitty 啊，然后他也很喜欢，所以就带他过来了。我想要跟 Hello Kitty 合照。已经45岁的凯蒂猫不单能虏获女孩的心，从少女到妈妈们也都是粉丝。我觉得这里还挺唯美的，而且就感觉还挺就是满足少女心的，360度无死角，每个拍出来都很美，你看就超级多。看看手机里的照片，不夸张，哎，拍了上100张。这里是上海 Hello Kitty 室内主题乐园，腹地6000平方公尺，选在最繁华的南京东路世茂广场落点，3月底正式对外营业。但光洽谈三丽鸥家族的授权就耗时了世茂集团2年时间，签约金加上乐园筹建就花了快5亿台币。世茂想探索迪士尼成功的商业模式。迪士尼有的音乐歌舞秀这里也有，大人小孩们看得目不转睛。看不到户外烟火秀，但室内能有光雕秀，同样都请出 Kitty 与大家见面。 Kitty 乐园用各种音乐剧想办法留下顾客，因为业者当初设定人平均停留时间是2到4个小时，因为留下来你可能会消费，这里有餐厅还有商品馆。而像这个是上海女人的雪花膏，上头还印有布丁狗的图案，因为业者发现游乐园不再只是卖门票赚钱，而是要卖像这样卡通人物衍生出来的 IP 商品。像这样卡通彩绘一张 Kitty 猫的脸要台币350元。这么小的小朋友你就爱美了，你啊，这么小你就要画了。小朋友想要，妈妈也愿意花钱。卡通人物既能卖故事，又能卖商品，这也是其他乐园想跟迪士尼学习的。虽然上海迪士尼到目前为止仍未宣布盈利，但短短开业2年的时间，接待游客就超过3000万人次。加上携程旅游网统计，上海旅游人数年增2000万以上，其中又以家庭亲子占大宗，高达46%。在这种背景下，文旅产业则成为兵家必争之地，大陆的游乐园也因此越盖越多。来来来，我玩的慢就干，要不好不好？来来来，我没钱呢，我就是有眼睛的，要看的。那边12点呀，12点。这本地人等也是12点，他们。这是曾经唱衰迪士尼的武汉万达乐园，刚开幕时人气爆棚。乐园内当然没有米老鼠，也没有 Hello Kitty， 只有牛郎织女和七仙女。该有的云霄飞车或者旋转莲花杯一样都没少。但这家武汉万达乐园营业了不到2年，已经黯然歇业。他认为在这样的战略资源的情况下，做乐园做什么是能够做出来的，但从后面的运行情况来看也不是非常理想。这就说明他在向这个具有国际水准的 IP 运营商这个发展的路上啊，还有很多路要走，还要向国际一流的这个 IP 运营商学习很多东西。我们缺的是源头的好的 IP。 大陆原创的牛郎织女最终难敌米老鼠。世茂与万达同为地产商起家，在转型拥抱文旅产业之际，各走不同的路。国际知名的 IP 最大的优点就是它有名，所以你它是掷地有声的，你只要让大家知道说它来了，你不用再去了解说它到底是谁，它是从哪里来的。说白了就是知名的卡通人物自带流量，一站出来就能吸引顾客上门。但对于 IP 合作需要庞大的签约金，乐园的设施规划更不是出钱的人说的算。
室内主题乐园没有云霄飞车，也没有海盗船，因此要更重视的是娱乐体验。像这里其实是 Hello Kitty 的闺房，你可以看到有 Hello Kitty 专属的床，然后再走过来一点，你其实可以看到 Hello Kitty 的专属书桌，甚至有书柜，还有它的换衣间等等。而这里最特别的其实是打造成上海八零年代的模样。如果以一句现代的话来形容 Hello Kitty， 其实可以说她是个白富美，因为她相当的有钱，她的家相当的大，从客厅、房间、厨房都是有精心设计过的。要接地气，当然要有上海味，说好听是精心设计，说白了就是所有的布置、装潢、商品细节，小到 Kitty 人偶的身高、布料的材质，通通受到三丽鸥家族限制。当我们介入了第三方，也就是所谓三丽鸥，也以目前的状况来讲，那么我们就要学会聆听别人的世界到底是长的是什么样子，以及尊重别人的世界观，而不是我们想要做在这里做一个摩天轮，你就要配合我，不是的。但最终还是得回归赚不赚钱，因为没有人想当下一个万达乐园。可是它不一定能回收。回收这个事情我觉得就是见仁见智了，因为如果今天我们先要让大家知道说我们要做的是一个高品质的东西的话，那回收我们是可以慢慢的去经营的。文化地产行业它还有两面性，就是说如果我拿了这个地产之后，那我能盖房子卖了更多的钱，我就盖房子了。如果暂时眼前盖房子挣不到很多钱的话，那我就做游乐场了。即便游乐场不挣钱，谁能保证将来这一块地它不挣钱呢？世贸集团从地产商起家，近年来积极布局娱乐版图，在蛇山投资深坑饭店，现在在一旁正在新建蓝精灵游乐园，接下来预计要跟好莱坞以及日本动漫合作。世贸2018年的全年业绩公告，盈利额高达3924亿台币，财务指标持续成长。上海的凯蒂猫是否能再度成功化身招财猫，外界也都在看。 TVBS 新闻学校林耿贤上海报道。